该死的板龙，不就是体型大吗？居然阻止我狩猎，看我怎么报复你！渴死了，先去喝点水。这不是板龙吗？居然在这！哼，我有办法了。兄弟，我刚刚遇到一只大猎物。大猎物有多大？比你跟我加起来还大。这么大？你不会是在说板龙吧？没错，就是板龙。我可不去，那么大太难抓了。怕什么？不是还有我呢？这么说来，你有好主意？你不是说它们体型大吗？正因为它们体型大，在水里才难活动开，跑得绝对没我们快。要是我们在湖边埋伏它，它可跑不掉，那我们就能饱餐一顿了。好主意。你就藏在这个草丛后面，一定要藏好了，我去把它引过来。引？怎么引？它看到你肯定会跑的。那我就把它吓过来。你记住了，咱们要来个左右包抄。糟糕，我在水里跑不快。哎呦！还好我把它击退了，又是李李恩龙蹲在河边偷袭，算什么好汉？又来一个！看你这回往哪跑！救命啊！板龙喝水怎么喝这么久？是不是偷懒去了？这树干太重了，如果板龙在就好了，马上能帮我们立起来。你们两个少说两句，省省力气吧。我们自己也要住的帐篷，不能什么都麻烦板龙，自己的事自己做。救命啊！你们觉不觉得这声音很耳熟？好像是板龙的叫声。我和老大遇到的就是这种恐龙，牙尖嘴利，吓死我了。猪猪侠，我们要先弄清楚对方是什么龙才好行动。我用远离锁扫一扫。姓名李李恩龙，生活时期3叠纪，发现地欧洲，身长2到5米，种群兽脚类，食物肉类，生活环境森林，特点隐藏在河水中偷袭板龙。这恐龙真可恶，不仅以2对1，居然还玩偷袭。板龙的体型再大，也打不过2只肉食恐龙左右夹击吧？这可怎么办呀？